慢点啊！哎呦，哟，这链啊，太好了！又到咱东北做天然大冰箱的季节了啊！今儿就带老铁们看看咱东北的天然大冰箱是怎么做成的。来，大姐，打水。好嘞。今年这小天不算太冷啊，才零下10来度。咱要先做2个试试啊，看能不能做成。好，嘿，慢点啊。好，水就这么样啊，不能太满。这桶得垫平啊，要不然做出来大冰箱就是歪。这个是留做冰桶盖的啊，这2个盖是扶着盆的啊。大姐，拿2个锅叉来。这个就是桶盖的把手啊。这回咱们就看看明天能不能冻成了。今天这个底儿不太行，得冻1天吧。咱那个天然大冰箱已经冻了2天了，咱去看看冻的怎么样。都冻出来了，这能拿下来？哎，这拿不下来。哎呦，冻挺厚啊！这里边应该还行，冻这老厚，得老结实了，冻实诚了。一会儿拿，哎呀，拿出来了！哎呦，你看这多老厚，差不多1个手指头厚了。真好看！哎呀妈，冻大了，做不下去了，冻鼓出来的原因。看看这种啊，这也好，这个行啊。哎呦，手指老厚，这个1个手指头厚，老结实了。把水撇出来啊！有的老铁说，咱这边大晴天，当然不能给它晒化呀。其实你根本就不用担心啊，因为咱家这边冬天的太阳，就好比那冰箱里的电灯泡，那一点也不管事。现在这个发来了，轻点就行啊。看看这个水浇的时候水流小一点啊，太大的话怕里边那冰缸炸了。好，下来出来了，慢点啊！哎呦，哟，这链啊，太好了！明儿个再多做几个。我看咱俩这个桶漂亮不？透明的，挨个墙杆给它放上。好，就放这就行。挺人剔透的哈，太漂亮了。来，再给这个拿出来，一把就行。好，出来了。哟，这也透明啊！慢点啊！哎呦，这比那还亮。漂亮不？漂亮。挺沉的。去给冰箱放不下的东西都拿出来。我没有缝。放。哎呦，完美！咱把这东西都放大冰缸里头。还有2条大鱼。咱给雪糕给倒里头啊。给塑料袋铺来这些。哎，咱们用这个大冰缸做点大冻梨，贴一个节能标签啊。